三，你录过视频吗？开什么玩笑，通常情况下低于2亿的制作我一般不参与的。2亿的制作啊？对呀、啊、2毛钱的制作你参与吗？至少5毛起。5毛起啊、嗯、5毛钱特效总是要有的吧。啊，回头打给你啊，大制作。那麻烦问一下开发票吗？有发票，放心，包吃包住，有发票。大家好，我是你们英俊的野人哥哥。今天我给小伙伴带来一个惊喜，我请了一位非常著名的非著名演员，这家伙可就厉害了，小伙伴今天有的看头。号称低于2亿的小制作是不会上镜的。来，咱们一睹芳容。陈爹爹，哎，开门。大家好，我是别让你显得比我高，来自我介绍一下。大家好，小伙伴们，我是来自福建的火凤凰，他们都叫我陈爹爹。因为最近快要过年了，广东人老喜欢吃福建人，所以说我不远千里飞到金门来，对，找我们的英俊的野人哥哥，品尝一下他有灵魂的米面饼。这个欢迎咱们这个福建挥过来的哥们儿，对吧？火凤凰是吧？火凤凰，这个凤凰，算了，这个形容词留给小伙们吧。今天我要跟这个陈爹爹啊，我要跟他这个，因为他避难嘛，是吧？这个过来了，我肯定要招待一下他。小伙伴们知道我有个外号是吧？这个面饼王，面饼哥。所以呢，咱们这个来自福建的朋友啊，我们要热情的招待一下，要露两手，对不对？尽一下地主之谊。咱们这个陈爹爹说他的手艺也是非常不错，他也有一些好吃的东西，是不是要展示给小伙伴们？跟小伙伴们分享一下，分享一下，对不对？对。OK， 好，进入主题。现在我手上拿的就是传说中的老 A 折叠锯。据说英俊的野人哥哥家里有山又有矿，我现在就在他的山头锯点木材，待会我会生一堆篝火来给小伙伴们分享我们要带来的美食。这爆花呢？对，据说英俊的野人哥哥容颜未改，我看着好像也没有囤几斤肉呢。这个冬天过得去吗？肯定没你肉多啊。交给你，没问题啦，没问题，洒洒水啦。这个一看啊，就是有经验的人，是不是？经验很丰富。肯定不是第一次，对不对，小伙伴？第一次哪有这么顺畅，对不对？不紧不慢，刚刚好。我的得意之作，是不是，小伙伴？米面。我今天要来尝试做一个面包，祝你成功 ，Good luck。还有，没有肉是吧？咱们如果
不能够一餐不能够吃到肉的话，小伙伴们，我觉得啊是非常痛苦的一件事情，对不对？这个是我刚刚跟我们的这个陈爹爹去借的一点小葱和生菜，来吧，先给处理一下这个做我们搭配用的一个菜。现在我就用野人哥哥从会所里顺出来的会所毛巾来给锅做一个清洁。下面我要给大家暂停暂停暂停，咱们都是读书人，这叫做借，明白吗？另外我去会所啊，我是去这个大保健参加学习啊，这个学习科学的先进的理念啊啊，你继续。然后呢，我要给小伙伴们介绍，就我平常在户外比较喜欢做的一道菜，番茄，用番茄和泡过的黄豆做的茄汁黄豆。那这里面呢，我会用到一个特殊的调料，就是这一瓶。如果有哪一个小伙伴能猜得出来，英俊的野人哥哥应该会提供一份非常丰厚的奖品给大家。啊？什么？刚才谁在说话？哎，老板不用这样了。刚刚借了点青菜，已经把它给洗得干干净净。陈爹爹，哎，是不是可以开始你的表演？大家小伙伴准备好你的纸巾和手绢，擦一下你们的口水，很快就为你们呈现上美食。啊，请不要傻眼，请开始你的表演。米其林大厨，米其林大厨，我先尝一颗黄豆看看。加水炖到收汁，美味继承。英俊的野人哥哥，请开始你的表演。Show time。面饼王的称号是白来的吗？小伙伴们，对不对？嗯，天怎么黑了？嫦娥姐姐呢？那个小伙伴，刚才我们的这个摄影器材出了点故障，你看这个陈爹爹，是不是你的原因啊？我从来没有过器材出现故障的情况呀。是我电力不足，不好意思。啊，你的电力不足是吧？都是我的错。刚刚摄影器材出了点故障，然后我们又跑回去拿那个备用的器材，然后再跑过来，所以现在已经天黑。啊，我来继续我的表演 ，show time。这个陈爹爹，这个大老远跑一趟，从福建飞过来，对不对？咱们这个米面饼肯定要做的豪华一点，多少也要有点荤，对不对？
现在这锅汤也基本上收汁了，最后加上欧芹跟迷迭香，然后再撒上我们的神秘调料，即可出锅。祖传秘方，小伙伴们想要吗？想要告诉我，你不告诉我，我怎么知道你想要呢？对不对？我也想要，能不能给我？可以啊。小伙伴们想要吗？找我啊。5毛钱特技。神秘调料。2分钟后即可食用。肯定不能忘掉灵魂，对不对？有没有闻到一股深深的腊肉和香葱的味道？有灵魂的味道，对不对？啊，这个不要在意这些细节，糊掉了是不是？不要在意这些细节，对不对？味道第一，对不对？小伙伴们不要在意这些细节。这个是我的面饼，这个是沉甸甸的，我也不知道叫什么东西啊，其实都是看起来还是很好吃的，对不对？那当然我这个糊了什么散了之类不要在意这些细节，对不对？来，咱们交换一下，这是你的餐具，这是你的勺。用餐愉快，用餐愉快。可以哦，真的可以啊。虽然这个沉甸甸的这个不知道叫什么名字的这个应该属于西餐，对吧？对，看起来整的跟那个有毒似的。小伙伴们，我已经帮你们试过毒，没有毒，味道还是可以的。就只是这锅恐怕要2斤洗衣粉吧，1斤半就足够了。味道还是不错的。我的这个面饼怎么样？有灵魂的米面饼，吞进肚子里以后，你能明显的感觉你的灵魂得到了充分的升华。谢谢你，合作愉快，合作愉快，用餐愉快，用餐愉快。真的可以，小伙伴们可以学一下。这个是洋葱、大蒜和西红柿，加了一些迷迭香、欧芹和神秘的调料。猜得出来的小伙伴们可以在野人哥哥下面留言，得到野人哥哥特许福利。补充两个字，在我的视频下面留言，对不对？嘎嘣脆，有没有小伙伴？嗯，听得到吗？怎么做，小伙伴？非常。你尝一下你的作品。虽然野人哥哥的米面饼嘎嘣脆，香脆可口，但是我还是喜欢我的茄汁黄豆。我也还是比较喜欢我的有灵魂的
面饼。请把勺子给我。这我的餐具，那个是你的餐具。这个友谊的小船，它也许可能说翻就翻。今天晚上我们没有准备在这里野营，因为没有去带我们野营的睡袋啊这些东西。咱们待会儿打包灰尘，然后大啊大是去大大大大，明白。尽快吃完，天气也冷了，灰尘我们大。我们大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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